大家好，我是小博，今天继续由我为大家讲解抓额部进阶马尔贝利斯框架。其实上一堂课的内容我们继续，那下面呢我们就需要在这个 map 里面啊定一个接口，关于这个 score map， 然后呢给它定一个方法，就是执行我们刚刚的查询。它首先它会返回一个什么对象呢？就是 score 对象，对吗？它查出一个成绩信息，然后我们给它起个名字 get 成绩 by student and 科目。这里呢我们会丢一个参数进去，那这时候的参数我们需要两个值，一个是在成绩表里的这个科目名称，还有一个是学生序号。那这里呢只能丢一个这个 score 对象进来，它这里面包含了这个科目名称，同时呢它因为有组装了一个 student 对象， student 对象里面呢有它的 ID， 对吧？所以我们就可以把这个对象作为参数类型丢过去，把这个 score 应用一下。好，那这样的话我们这个接口就定义好了，下面呢我们就需要给这个接口啊定义好它的这个 map 映射文件。我们一样你在这里新建一个 scope map， 我们把这个简单的拷一个过来，是 insert 语句，这里要改成 score map。 那下面呢我们就来写这条 score mapping， select id 等于什么呢？就是我们这个方法的名字，参数类型 parameter， 参数类型呢就是我们的这个 score。这边我们使用它的别名，我们通过前面那个 package 的配置，它的别名呢就可以直接是它的这个类名，不需要把它的完整的路径再敲一下。然后呢就是它的使用 result， 我们这边呢使用 result map， 我们给它指向一个 key 吧，就叫 score result， 待会我们再定义这个 result map。然后这个 SQL 语句呢就是我们前面在这儿写的这个 SQL 语句，把它拷过来，然后呢我们给它的参数设置一下，用井号来替换它，真正的 ID， 那就是这个 score 里面它有一个 student 对象是 STU， 这个对象的 ID 我们通过这个点啊可以找它的元素的子元素。然后这个科目名称呢当然就是我们这个 score 对象里的这个科目这个属性，对吧？把它拷过来，OK， 然后呢我们下面开始写这个 result map。 它的 type 当然就是 score 对象，最后返回一个 score 对象，然后它 ID 呢就照着定义的名字。这时候我们来写它的时候， score 里面的这两个属性啊正常很简单，按照我们原来所写的方式去写呢，就是result column 科目名称对应我们的这个属性 property 科目，
result 科目成绩。对应这个字段的成绩，但是下面这两个字啊 ，student 的这个 ID 和 name， 我们就犯了愁了，因为什么呢？对于我们这个东张回去这个 score 对象啊，它这里只有一个 student 对象被包含在里面，但是我们现在确实要返回这两个。返回这两个字出去，那怎么办呢？其实 MyBayList 就提供了一个这个组装，那它呢就可以把这个符合对象再杀入到这个我们所映射的并对象的这个组装元素里面去，这个属性就指向我们所定义的这个 STU。找到这了，然后在这个里面呢，我们又可以设 result， 看到没有？一样了，上面它下面这个就很好理解了，对吧 ？current 那就是 student 对象里面的东西了。OK， 那这样呢，回到我们的这个主方法里面来，我们来对这个查询执行一下。现在这儿呢，我们把这个 score map 把它示例化出来。然后呢，我们来执行这个里面定义的查询方法。我们先把下面这个代码通通注掉。这里呢，我已经准备好它的这个查询方法了，我直接看一下吧，因为时间关系啊。这里面首先我们定义一个它的查询参数的准备，在这儿，就是一个 score 对象，把这个语文科给设置进去，那把这个学生，我们实例化一个学号为一的学生，把它给设置进去。然后呢，调用这个方法，最后把这个查询出来的这个学生姓名和这个科目的成绩打印出来，我们来执行一下。那这里呢出错了，他说这个 unknown 啊，其实是这个应该是一个字符集乱码的问题。那这里呢我们就不去研究它，我们把它换成英文来试一下，语文。然后呢，我们跑到这个数据库操作语句里面，我把这个字段改一下，语文 run 一下，OK， 这个语句被更新了。然后我们再跑到刚刚的这个主方法里面，我们再执行一下这句话，还有错误。unknown current 语文 in where case， 那看来是我们的这个 SQL 语句写的有问题。跑到我们的 map 里面来看一下。哦，就是我们前面设置的这个地方，我们拼接字符串了，应该是井号。还有错误 ，non point exception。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exception 是什么。因为是我们原来在做那个 MyBayList 核心配置的时候定义了一个 object factory， 我们把它给先注释掉，再来执行一下。又有新的错误了，非法的类型跟数值。我们看一下我们这个查询 map， 那其实是这个地方，因为它这个符合类型啊，我们没有指定一个它的一个 type。这里呢，我们要指定一下它这个 student 啊所指向的这个 Java 对象，就是它的 Java 类型，它的 type 应该是什么？应该是 student 一 ，student 一。这里我们使用了那个 student 的别名，我们再来跑一下。那个结果就正确的可以查询出来。那么 MyBayList 符合查询呢，我们就讲到这儿。通过这个例子我们掌握两件事情。第一个呢，就是说
当我们设置参数如果是一个符合类型的时候，我们怎样设置呢？我们需要通过它的这个子元素子属性来设置。第二点呢，就是说当它的返回值是一个符合对象的时候，我们使用这个属性 result map 里的这个子元素来进行它的子元素复杂子元素的这个映射。就通过这两点呢，我们就可以对各种复杂的 SQL 查询啊，做出我们的映射配置出来。那今天的课呢，就讲到这，谢谢大家。